明星坐飞机时，姐今天真火，坐在航班。谁火？明星老火了，流量嘎嘎猛，赶紧干活吧。你好，甄先生。不拍照不签名啊！你们有点职业素养。大姐有毛病吧？他是谁我都不知道，我要啥签名啊？女士，你放心，我就是问一下，您和甄先生喝点什么？喝水就行啊，不要通过送水递小纸条。我真笑了，我一会儿就给你倒热水。我们飞机上水箱基本不刷，死埋汰你就喝吧。好的，女士。女士，雪碧，我告诉你啊，不要借着送水的机会和我哥哥搭话啊！这经纪人有病我就认了，这粉丝怎么也傻？好的，女士，你想喝点什么？我和我哥哥一样喝热水。好，飞机上喝热水好，死埋汰，喝完裤裤酸。给你热水，哎，你起来，我哥哥抬头了，这角度好看。你哥哥植物人啊，抬个头这么激动。这个位置可以吗？怎么了，女士们？我哥哥起身去厕所了。他去厕所，你慌啥呀？我哥哥都亲自去厕所，哇，好帅呀！哎呀妈呀，累死了！有明星坐咱航班确实不容易呀。一想到一会儿下班回家挤地铁更累。请打车呀！现在滴滴有夏夜免单活动，早上打一单，晚上就免单。现在点击评论区链接就能参与活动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我们的飞机还没有停稳，请系好安全带，不要打开行李架。妈，咋的了？哥，你看这里，我哥哥笑了。各位乘客配合一下，回到座位上。啊，这前面怎么挤这么多人呢？发鸡蛋啦！大学宿舍恋爱中的傻女孩。喂，你的欠款已经逾期3天了，尽快。啊，我再等我2天就还了。那个钱你什么时候还我呀？网上那边都催我了。你不是还有别的卡吗？你先倒一倒，这2天。小哥，你在网上借钱了？啊，没事儿。你啥没事儿啊？那催款的都给你打电话了，你借多少啊？借了6000，加利息快1万了。你咋这么多了？你妈一月给你5000块钱你不够花，你借钱干啥了？哎呀，刘浩跟我借的，我也没那么多呀，就从网上串了点儿。你俩都分手多长时间了？他管你借钱没还你啊？啊，不是，前2天借的。你都跟他分手了，你还借他钱？哎呀妈，你这恋爱脑真没个治了。分手了不也是好朋友吗？再说他对我挺好的，你们不知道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小哥脸上写俩大字啊，大冤种！气死我了！我去找刘浩让他还钱去啊！哎，你别去，我自己慢慢还呗，万一他有啥难处呢？你哥啥还呢？你天天自己饭都吃不上了，还替人还钱？正好我这2天胖了，少吃点也好。哎，你吃我这个卤味觉醒慢烤鸡胸肉干，低脂的，先卤后烤，你解馋怕腐烂吃点行。现在淘宝买能领5元券呢。谢谢。我这有2000，你先用吧。谢谢。我这有1200，你先拿去吧。大学室友分手时，小哥，你叫我等一会儿啥意思啊？咱俩看电影去。啊，我有几句话想跟你说。这2天我也想了很多，我们还是就到这儿吧。跟你在一起我真的太累了，而且我也觉得你没有那么喜欢我。其实分手我也挺不甘心的，为什么付出没有同样的回报呢？我第1次谈恋爱，我觉得我已经为你做了我能做的所有了。对不起，我也有开心的时候，你看咱俩以前的照片，我还是会笑。不能再坚持吗？我太累了。希望你以后能遇到更好的人吧。你也是。跟刘浩说明白了。小哥，这不是好事吗？拜拜就拜拜，下一个更乖。对，哎，咱喝点呗。爷爷，你那有菜吗？必须有啊！我花1块钱在拼多多秒到整箱9盒自嗨锅，毛血旺炙烧火锅麻辣入味，还有煲仔饭，可香了！点评论区都能抢到。说完轻松多了，感谢你们这段时间容忍我的恋爱脑。没事儿，初恋都不懂爱情，你好好的比啥都强。我明天就给你介绍其他学校的小哥哥，哪个不比他强？哎，啥小哥哥呀？你咋不给我介绍呢？给你介绍，班长不得挠墙啊？吃吧。大学室友谈恋爱时有多爱胡思乱想？你们说我和班长谈恋爱，他能不能有一天不喜欢我了？咋的了，洋洋？班长欺负你了？
没有，下月不校庆吗？今天班长和文艺部长对接的时候，我在旁边感觉挺多余的。我知道文艺部长林子玉长得挺好看的。长头发可白了，手指甲也是白的，亮晶晶的，一看就可贵了。他和班长站一堆儿，可般配了。你观察挺仔细啊，莹莹，你太能胡思乱想了。这是女生谈恋爱时的通病。你说班长那么优秀，他喜欢我哪儿啊？你也很优秀啊，你家不鹤岗开矿的吗？行了，你别逗他了，你也很好啊，别胡思乱想了。还有，我喜欢吃，班长追我的时候，天天送我点吃的，今天啥也没有。那是班长做的不对。所以我就觉得他把我追到手了，就没那么喜欢我了。咱们女生谈恋爱胡思乱想，也不全是咱们的错，主要是男生没给咱们足够的安全感。你老想让他喜不喜欢你干啥呀？也许有一天你不喜欢他了呢。莹莹，窗户开开。你咋来了呢？那我出去啊！别出来，外面冷。我今天忙了一天校庆的事儿，和文艺部长说话，你是不是不高兴了？没有，我没吃醋。下回我离得远点，不能让我臭宝不高兴。没有，我饿了吧？给你煮螺蛳粉了，臭宝来一口。哎呀，你干啥呀？大片腐竹香吧，包装跟你一样长，这还有编号呢，你按顺序煮就行。哎呀，快把窗户关上行吗？单身汪已经冷得要命啦！行了，你回去吧。就问你今天快不快乐就完事儿了啊？我啥时候不快乐了？我才没胡思乱想呢。大学女生给妈妈打电话都聊什么？哎妈，干啥呢，老儿子？这两天没给妈打电话呢？这2天忙了。你想我了？能不想吗？你不打电话，妈都惦记你了。莹莹给她妈妈打电话呢。我都好几天没给我妈打电话了，一会儿我也打一个。我都不敢打，唠2句就开始说我。给妈妈打电话的主旋律就是挨骂。老儿子吃饭没？正吃呢，我点麻胖了。咋又吃那玩意儿呢？这说800回来不长记性，那里头都是胶，到时候把你肠子都粘上了。那到时候吃多都不来事儿。我想吃啊，那可不想吃呢。那里头都是那料啊，那吃完都上瘾。我妈也这样，吃个饭也能说我2句。还有上回那小男生，你跟人家说明白没？说啥呀？你俩处上了？不是，赵丽，你处理挺正啊！你别人家甜言蜜语给你花俩钱，你找着北了啊！妈，我没有，我也给人家买东西。你就气我吧！怪不得月月给你钱都不够花，跟我要完跟你大姐要。你看你再让我发现你跟你大姐要钱，腿被你打折腾。你对象赶紧活！哎，你老说孩子干啥呀？电话给我来。等会儿你爸跟你说。爸，别听你妈的啊，那个处个对象行，没钱跟爸说啊。处人对象花钱就是快，我对象马上过生日了，我还不知道送啥呢。你可以送他海信游戏电视，ULED 控光，120赫兹超高刷，亮4点高色域，画质清晰，速度超快，给他买这个拿捏它，点左下角去京东挑挑吧。哎呀，你跟孩子说啥呢？都让你惯的，这上边去。那孩子都多大了，还能跟你一辈子呀？啊！哎呦我的妈呀！这妈，你这么个玩意儿，你爸，我这气死我了啊！天天的，还是你这咋的了？我爸我妈好像干起来了。大学宿舍讨厌的推销学姐。哎，学妹们，我是你们大4学姐，叫我彤彤就行。学姐好，找谁呀？你们这宿舍挺立正哈，学姐给你们带点小礼物啊。不用，学姐，有啥事儿吗？是这样的，眼瞅开春了，大家鞋都挺容易脏的，学姐这儿呢有个擦鞋宝，大家应该都挺需要的吧？那你俩得看看吧不用了，学姐，俺们都用不上。咋用不上呢？你们这些干干净净的小姑娘，刷回去15块钱，姐这一瓶用1学期才98，多便宜啊！真不用了，学姐。你别着急呀。姐给你擦的啊。别姐，那俩老妹儿往前站，往前瞧，躺在床上看不着，买不买不要紧，了解咱们新产品。你看看擦的多干净啊！姐，我这是新鞋，98也太贵了。姐不能给你这价，咱们都直系学妹，98给你3瓶，你们仨正好拼一下。学姐真不用，要不你去旁边寝室看看。老妹儿，你们就当帮学姐呗，学姐实习也挺不容易的，今天就差这一单了，以后你们大4实习的时候，姐也帮你们。那我给你留一份啊，谢谢啊。不是姐，没说要。你们这些小孩咋回事啊？鞋给你擦了，唠半天，小礼物你们也收了，东西就不买呗？不给学姐面子？不是学姐，我说实话，你有这功夫正经找个班上呗。不是姐不找，现在都996、007，老板压榨员工，没个干。那你上外卖呀，上面有各个公司的点评内容，先看点评再找工作，省事又省心。知道了，你们102寝室是吧？买个东西真费劲，记住你们了啊，等着吧。等会儿102咋的了？我等你啥呀？仗着高年级压着我们呗？我看过我不等你能咋的？给你俩笑脸了。不买呗，好好说呗。赶紧跟我走啊！以后102别来，走。大学室友的男朋友有多大男子主义？小哥旁边男的谁呀？好像是新处的对象，刚分手就处上了。
我听说是经贸的学长。我听说还有点大男子主义。一会儿中午咱俩吃啥呀？去食堂吧，我想吃盒饭。我不想吃，我想吃麻辣烫。听话，咱俩去食堂吧。小哥，你晚自习去图书馆把笔记带着呗，我也去。行，知道了，晚点联系。这谁呀？我班同学呀。以后少跟其他男的走那么近。同学一起去图书馆又不是干别的，太夸张了吧？我不太喜欢你和别的男生这样。另外，我也是为你好。你一个女生和别的男生关系这么好，别人咋想你啊？奶茶你别忘了喝，没给你点冰的，一会儿来接你啊。小哥，来，处对象咋没吱声呢？还没处呢。那就开始对你管东管西了，也太大男子主义了吧？他这样你图他啥呀？上一段感情太伤我了，有点走不出来了。我想换一段新感情可能会好一点吧。小哥，咱不能自暴自弃呀，咱得自我调节呀。对呀，你看我没事上唯品会搜小闹，换新衣服，心情好了自然就走出来了。买了，失恋瘦了，刚还在唯品会上让顺丰小哥上门换码呢。美美的心情自然也好。另外，这大男子主义，我怕你再吃亏。他们还说咱东北女人凶呢。那没毛病。哎，以后你要敢对我不好，我揍你啊！你要干啥？揍你！这给你能耐的啊！哎呀，把我放下来，别闹！大学宿舍讨厌的隔壁室友，你们都搁寝室呢？来啊，忘带钥匙了，在你们寝室待一会儿。俺们搁上面睡觉了。这点睡的啥觉啊？你们室友没回来呀？说一会儿回来。哎，你点啥呀？啊，我点了门口大碗麻辣烫。我也觉得他家好吃。那你吃一口啊？他家就是太辣了。爷爷奶茶借我喝一口啊。你喝吧。真烦人。哎，小哥，你和刘浩真分手了？到底啥原因呢？就性格不合适。你拉倒吧，你不跟我说实话。他说外面不老实。你们寝室人还没回来呢？没有，回来就告诉我了。你看这是啥电锯啊？开端呐，第几集了？18集。那白敬亭到底咋回事啊？咋就虚幻了呢？你就按顺序看就明白了呗。你倒回去，我没看清。我都看完了。哎呀，他们好像回来了，我看看去啊。他俩老忘带钥匙了，真烦人，还一点眼力劲儿都没有。咱俩吃饭还得陪他唠，饭都没吃好。我电视剧也没看好啊。他也给他讲。我又回来了，不是我们室友。你咋老忘带钥匙呢？你买这个了，好使吗？我试试。哎，可贵了。哎，我占便宜了。我最近皮肤可不好了。那你上心养啊，现在有10亿补贴活动，每副项目便宜还取保正品。现在点左下角领4.5折红包，能省不少。对了，你忘带钥匙可以找宿管阿姨呀，让她给你开。啊，我忘了，二妹还睡呢。你别整了，我再睡一会儿。呀，吓你一跳！这是真烦人呢！哎呦我的。